当时中埔乡公所特别为公所头前到嘉宾文化馆头前的广场设置装置艺术甲灯海，日前特别举行了点灯仪式，吸引不少的民众做伙来参加。日前中埔乡公所为着要让各位乡亲有过一个气氛，特别伫中埔乡公所的嘉宾文化馆头前的广场空间，设立了非常水的灯海装置艺术。日前就由馆长王章良、立法委员陈明文、中埔乡长李碧晶、中埔农会总干事李碧云、代表会主席何运定，还有代表会的代表22村的村长，这回来举办点灯仪式。那今仔日中埔乡公所伫阮的这个乡民代表会的广场举办一个点亮中埔的这个同乐会。那这是第三档，阮伫公所头前布置美美的一个灯饰啊吼。那会使讲吼，一档比一档搁较水，一档比一档吼，迄范围嘛搁较大。那我们今年更是延伸到客家文化会馆，哎，遐个感觉含遮完全无同款。那客家文化会馆是用客家花布，还有这个客家的桐花来做概念啊吼。希望带来非常浓厚的一个客家文化的一个气息。那这两年呢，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我相信对大家生活都造成了一个影响。那所以我们这两年都办了一个点灯音乐会。那我们希望借着点灯来点亮大家的一个希望。那也希望借着这个音乐来传递关怀，来抚慰大家疲惫的一个心灵，拉近人与人之间的一个距离。那共同来挥别2021，来迎向美好的一个2022。那今天刚好是平安夜，那所以毕竟呢，含咱的馆长啊、李委啊，吼，爱个代表会诶主席，农会的李总干事，吼，爱个王家代表团长，那共同化身为这个圣诞老公公，那来发放礼物，希望大家让我再收到礼物，感受到幸福。那我们这次的这个灯饰的展出，为今天开始，会一直到明年的元宵节，那就是国历的2月20号，那从晚上5点就会准时亮灯。那希望我们在公所前面还有客家会馆这两个地方，那可以成为大家转换心情、那休闲的一个好去处。所以欢迎大家啊，这回来家哈打卡拍照。那毕竟也在这边祝福大家耶诞快乐，祝福大家新年快乐。这件的点灯活动，也是恭喜非常的热烈。中埔乡公所还有代表会拢准备了大礼，要予民众来舞彩。现场还有中埔幼儿园的小朋友表演，还有中埔闪亮之星的演唱会，予大家拢度过了一个欢喜的暗暝。最新新闻，中埔乡采访报道。